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8月23日，星期五啊。我们再来看一篇比较有意思的科技类的一篇文章吧。我现在也只是看了一个标题啊，我也非常好奇。我跟大家一起去阅读这件事情，因为最近我其实在做视频的话，就跟直播差不多，对，有什么就说什么，看到哪算到哪。对，我其实想锻炼自己这样方面的一个能力，这种应变能力和这种口语表达能力吧。和我自己原来积累的知识，对每一篇文章做的一个见解，所以说，我慢慢也会往这方面发展吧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篇文章的标题是什么啊？盖茨要用 AI 对付蚊子，人类和蚊子之战最终的一个结局要到来了吗？盖茨我们都知道啊，就是比尔盖茨啊，每个人都知道啊。蚊子我们也都知道，对不对？其实，在这种致人死亡的动物中，蚊子排名第一。啊，有的时候大家是想象不到的啊，不是狮子，不是老虎，不是鳄鱼啊，我们离他们都非常远，大家特别怕它，碰到它们之后，大家就跑得远远的。但是蚊子太小了，这种动物，但是它是让人类致死率排第一的一个动物啊。根据世界卫生组织数据统计显示啊，每年约有72万人死于蚊子的叮咬，72.5万人，非常多啊。仅疟疾一项就2022年就造成了60.8万人一个死亡，相比之下，其他的致命动物啊，比如蛇呀、狗啊，狗通过狂犬病啊，或者是鳄鱼等啊，也造成了相当数量的死亡，但是与蚊子相比啊，数量级要小得多啊。所以说这真的是差好几个数量级啊。我这有张图啊。他没有说，但我稍微说啊，蚊子是排名第一，那个杀死人类的一个动物啊。然后呢，我跟你说第二个，对吧？我给大家几秒钟的时间，第二个猜猜是哪种动物杀死人类最多？第二种动物，我数到我一二三四五，现在揭晓答案是人。人类，对吧？相当于每年杀死47.5万人，接下来是毒蛇啊，其实就非常少的一个数量级啊，就非常非常少了啊。然后后面就是狗、狂犬病啊，然后就会少什么苍蝇、蟑螂啊或者什么之类的，我们就不说了啊。我们先说第一个，就我们要现在想灭掉的一个动物，就是蚊子，然后第二个就是人类自己。我看过，我说过很多视频里面去讨论这件事啊，不管是俄乌战争呐、啊，或者是巴以冲突啊、巴以战争啊，都是这个样子，人把人打死太多了。所以说，世界卫生1995年就曾经要彻底消灭疟疾的传言宣言啊，但是现在也就没有，也没有完成啊。所以说，这个文字就是作为主要的一个传播媒介啊。所以说你要想答出这个呢，你要分辨出不同种类的文字啊。不仅是由于不同种类的文字和携带不同的这种疾病，也是在于不同种类的文字有着不同的生存特征啊。你要想全部消灭文字的话，你一类一类消灭的不行，你这些种类的啊，必须按照不同的方式来消灭它们。意味着，如果能够分辨蚊子的种类，就可以，利用其不同的一个特性，把它灭蚊。例如，针对室外生活觅食的蚊子，如消除滋生地啊；针对室内的蚊子，采取蚊帐啊。很多地区被证明是行之有效的一个措施。前世界首富比尔盖茨分享了一项最新的一个技术，叫 Vector Cam。它能够通过应用程序拍摄一张蚊子的照片，能识别蚊子的种类、性别、是否吸血和下虫卵。其实这样的 app 我们就非常多。比如说，你可以拍一个植物，它能告诉你这个植物叫什么。像现在说，如果你能拍一张照片，能拍到蚊子，它能告诉你蚊子的这个种类、性别、是否吸血啊。但是我特别问，如果能拍到蚊子吗？那蚊子跑太快了啊。也许吧，也许拍张照片会比打死蚊子要容易一点啊。所以说，人类与蚊子斗争了这么多年啊，最终得还是得靠盖茨，还是得靠这种 AI 的视觉、计算机视觉模型啊，去来做到这件事情啊。
作为一个专门为识别文字训练的一个 AI 模型，叫 Vector Brain，能够精确认识到6种主要的一个文字，包括这种疟疾的一个媒介啊，在资源受限的情况中，准确率就超过了90%啊。叫 Vector Brain，就多项任务适用这种，对吧？现在开始转向技术好吗？这种 Efficient Net 这种架构的啊，专门为文字分类设计的，同时输出种类、性别、腹部状态。它其中包括了一个特征提取器和一个分支机构，这个分支机构进行不同的一个任务啊。然后它里面有就有大量的这种模型啊，我稍微举几个例子吧。它就是 Vector Stream 这种轻量级的这种 YOLO 模型啊，我就不展开来介绍了，它这个介绍的非常多啊。使用 YOLO 算法，根据坐标裁卷这个文字的图像，并进行一系列的这个图像变换，准备分类啊，最后显示分类算法输出结果，确定文字的种类啊。对，我们在计算机里面经常做这种，对不对？这就是简单的，就是数据挖掘里的一个分类模型，对不对？然后你把这个文字分辨出来，然后把它放大，然后再把它分解，分解完了之后，以这种原始数据库的样本数据库去做对比，对比完了之后，然后你就可能给出你这个文字是什么性别的什么文字啊。所以说，那个就是说很简单的这些医生啊，他也可以用这个工具说判断说，哦，这种文字是这样的，那你可能这个是传播疟疾的文字啊，你可能是不是要打疫苗了或者什么样的啊？这不仅是有针对性的大模型啊，叫做 Vector Cam，为了适应疟疾的传播地区，在具体的操作方面也进行了一个简化啊，使其能够在更好的疟疾传播的一个实际情况。其实为什么？这盖茨做这件事情，因为盖茨有个盖茨基金会，因为他是，在做这种，疾病方面是投入非常大的啊，就是疟疾，就特别是针对非洲的这个疟疾疾病，然后盖茨基金会，然后，会投入很多的资金吧，这种 Vector Cam 就包括一专门的一个成像设备，一个手机应用啊，这个硬件包括这种15倍速的这种。微镜镜头啊，所以说你拍照的时候还是比较容易的。还有什么这种镜头的灯箱、手机壳设计和扩展坞啊，硬件还包括这是什么支架啊，或者是什么托盘啊，采集这种文字的标本呢、啊？对，它是有一整套的一个设施啊。拍好了之后，然后还做了一个Android 的一个应用，完了之后你可以把数据传上去。就是成像和加载任务就需要2个用户完成，一个是负责成像，另一个负责加载和存储文字啊，不需要太多的昆虫学知识，就能够以乡村的卫生团队通过简单的操作，就可以知道这个文字的类型啊。该学者能够很好的了解情况，并根据文字的种类、性别、腹部情况判断当地，采取相应的应对措施，推动彻底消灭疟疾疾病的一个进程啊。在手机检测文字方面，比尔盖茨还介绍了一项成果，叫什么 Hamburg，我以为是 hamburger，汉堡呢。它是怎么样的？这个新系统是一套机器学习的算法啊，能利用智能手机捕获文字飞行时的一个音频声音特征，通过文字拍打翅膀的声音来识别文字的种类啊。看，就各种细小的东西都不可能被计算机捕获。事实证明，不同种类的文字由于个体的大小、这种年龄、环境、温度的差异，拍打翅膀的速度不同，因而声音也会有所差异啊。其实我原来夏天我在国内睡觉的时候，我最讨厌就是蚊子，嗡嗡嗡嗡的在你周围。就如果有时候丹麦这边的蚊子，它就比较可能是比较冷的吧，夏天它就比较笨，然后过来之后，其实我在睡觉的过程之中，我睡着的过程中，它落到我身上或者脸上，我都能把它打死啊。我自己睡觉的时候是很轻的啊，就是说明这个蚊子啊，它其实也是有规律可循的。它蚊子的声音，拍打翅膀嗡嗡嗡的声音啊，那也可以识别蚊子啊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这种 Hamburg 并不需要这种 Vector Cam 一样使用特殊的这种
摄像设备啊采集蚊子，从而进一步简化了这种蚊子的检测过程啊。不过 Hamburg 仍处于早期阶段，如果成功的可能会实现更自动化的和持续的一个监测。在介绍这些技术的时候，比尔盖茨表达了一定的担忧啊，他并非担心技术上的困难，而是担心政治和经济上的一个因素。我们面临最大的挑战其实并非是科学上的，而是资金和政治上的啊。类似于就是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你要做很多的事情，你光拿一个手机监测到了蚊子有什么用呢？对不对？你还要做怎么把这个蚊子给灭掉，对不对？然后，是不是有政府配合你做蚊帐啊，还是什么样的？对，还有很多疟疾疾病，有些医药公司是不是愿意它就直接就灭除掉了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靠这个东西赚很多的钱，对，你把它全灭了之后，对吧？断了别人的财路，对吧？别人有可能就会在政治方面的很多因素吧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其实是担心，也是非常正常的啊。我觉得有时候很多的时候，像我们作为做技术的人，大家都会比较单纯，比较，怎么说呢？比较极客吧。但是很多真正的阻挠我们很多的创业想法和创业成功的，其实就是在于资金和政治上的一些因素在里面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看 TikTok 多么成功，对，但是同样的，对你对政治上，美国政治上他不让你成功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什么，中国的电动车也都是一样的啊。但是你说回来，其实是一样的，不只是美国这样，对吧？中国不是一样的嘛，对吧？谷歌，对吧？原来那么成功，对吧？还不是被中国直接被挤出去啊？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对不对？原来美国的企业被中国挤出去，现在对吧？现在中国的企业也被美国挤出去，反正。都是这样吧，都是有一些政治因素在里面。不管怎么样，这个我感觉来说，技术还是挺这个想法和技术还是挺新颖的啊。中间我是省略了大部分的一个真正的技术环节，然后我就把它不是那么详细的去介绍它啊。我觉得如果你是在技术领域的，的话，这么一说，其实你应该就有这样一个想法，对不对？它只不过是一种大的模型匹配而已啊，没有跟 AI 可能不大沾边吧。啊，可能这个标题是说，对吧？因为现在什么都是 AI，但是这个东西跟 AI 可能还差得太远啊，最多你也只能叫它一个 data mining 啊，好吧，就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。